这就是从城里来的读书人吧？还带着个吃药的老娘，看这身子骨能干活吗？为了能让娘在这个乡里安稳落户，我必须咬牙坚持，在这个地方撑起属于自己的家。城里来的娇贵少爷连个水桶都讲不住，你看他那身白洋布衣裳，比我家过年糊窗户的纸还白，这细皮嫩肉的，明天下了地，怕是连锄头把都攥不住哦。这肩不能挑，手不能提的，往后拿啥挣口粮？笑啥呢，胖婶儿？你家大壮刚学挑水那会儿，连人带桶栽进牛粪堆里，你忘了？还有李嫂子。大队昨天刚发了通知，秋收忙得很，你们要有闲工夫在这儿嚼舌根，不如去帮大队长把打谷场的杂草拔了。我帮你挑着，你跟着我。麻烦你了。你就是新来的知青吧？我帮你看过了，从这儿到你家那破院子得走280步，你再摔一跤去公社卫生院看大夫，光牛车费就得倒贴5毛钱。原来这个村子好像也没那么冷漠。大方。闺女，今天真是多亏你了。看你这身手，平时在家里没少帮着干活吧？家里几口人吃饭呀？大娘，不用客气，我爹没得早，家里就我和我娘，外加一个念小学的弟弟。地里的活不干，大队眼底可不给发口粮。行了，水送到了，明天大队吹哨下地，你这身板可别再闹笑话。明天你要是还挑不动水，就拿半碗梆子面来换，我替你挑3天。顾志清，你去村东头那片刚冒头冬小麦地里拔败草，记住，只拔草，眼睛放亮着点，别伤了庄稼。好的。这个应该就是草吧？哎呦喂，我的老天爷，你快给我住手！我让你拔草，你把我这长得最壮的麦苗给拔了，你这是在割全村人的肉啊！队长，这不是草吗？是你个头！你连麦子和野草都分不清吗？你这不是活糟蹋实事吗？今天扣你2个工分，再让你待在这地里，我这片麦子得让你剃个光头。大队长，多大点事儿，值当发这么大火？这苗子刚拔出来，根上的护心土还在，我去打点水，顺着垄沟补种回去，一准死不了。这工分你也别扣了，不扣工分他不长记性。城里来的干啥不行。大队长，你算算，你今天扣他2分，明天他要是再拔错，你还得扣，1天扣2分，10天扣20分。他到了个年底分不到口粮，连肚子都填不饱，还得大队出救济粮养着他，到头吃亏的还是咱们村集体的粮仓。这样吧，你把他划到我那组，我负责前面拔草，他跟在后面负责把拔出来的草抱到田埂上堆着，顺便抓虫子，干的活一点不少，保准不糟蹋一根粮食。行，秋禾，你盯着他，他要是再敢拔错一根，我拿你试问。林同志，又给你添麻烦了。行了，顾知青，别丧气，看清楚了，麦子叶子背面有细细的白毛，摸着拉手，霸草叶子滑溜，根部发红，记住了吗？还有，跟着我干活可以，但我那片地里虫子多，你要是再被几条虫子吓得走不痛爆，我可不管你哦。我尽量克服。原本以为生火做饭是件很容易的事，真正上手才知道有多困难。这个冬天还是要让娘跟着我受罪了。妈，你先凑合吃2口，垫垫肚子。清寒，你坐。妈算看明白了，咱们在这村里光有这些票不够。你是个读书的材料，但你干不了这地里的重活，连这灶台你都盘弄不明白。这大冬天的，要是连口热饭都吃不上，咱们娘俩熬不到过年。咱们要想活下去，必须得找个懂门道的人搭把手。昨天帮你挑水，今天在地里帮你解围的那个邻家丫头，我看就挺好。干活麻利，算账也明白，最难得的是个不看人笑话的热心肠。妈打算明天去找村长探探口风。妈，这怎么行？人家凭什么看上我？
我连水都挑不动，这不是去拖累人家吗？你老实本分，成分干净，人又斯文，这村里的姑娘不瞎。这事儿交给我，你别管了。哟，顾家嫂子，这么早，快进屋坐。大清早来打扰，这点糖给家里孩子填填嘴。顾嫂子，无事不登三宝殿，你是有啥难处吧？清寒那孩子还适应不？村长，实不相瞒，我今天来是想请您保个媒。清寒那条件，城里来的知青又有文化，模样也周正，但他那身子骨……我这儿子老实斯文，没有那些花花肠子，但他确实不懂农活。我们家底薄，现在急需一个能持家的媳妇儿。我不挑门第，只要人品好，能干就行。我看林秋荷丫头就实诚。你们城里人户口金贵，换了别人来开这个口，我早拿扫帚赶人了。但清寒这孩子，昨天在地里被我骂得狗血淋头，也没顶嘴，是个老实人。秋荷这丫头也是个苦命的，爹走得早，带着常年吃药的老娘和半大的弟弟。村里人说亲，一听这条件都怕被拖垮了。顾嫂子，你们真不嫌弃他家是个无底洞？只要秋荷愿意进门拉拔我们一把，我们顾家绝不含糊。清寒有文化，辅导那孩子读书，总比在村里瞎跑强。行，你们家缺个能下地正命的，他家缺个能在台面上顶门立户的。这年头，穷人顾不上什么门当户对，能凑在一起把这寒冬腊月熬过去，这就是一桩大善缘。这媒我保了，今天下工我就去跟秋荷透底。老嫂子，秋荷，我今天来是给秋荷保个媒。城里来的顾知青，他娘点名想让秋荷进门。不行，人家城里来的高中生，咱家这条件哪能去拖赖人家？我不能为了自己把闺女送去受人白眼啊！娘，您先别急，听村长把话说完。顾清寒下了地，连苗苗和杂草都分不清，他们娘俩在那破院子里，连顿热饭都吃不上。人家不是找伺候人的丫鬟，是实打实的想求个能一起活下去的伴儿啊！顾家承诺不嫌弃你们，还让顾清寒管教东子读书认字。村长说，顾清寒那人我见过，干活是笨了点儿，但倒在烂泥坑里也没怨天尤人。他娘能说出这番话，也是个明白人。娘，家里没个男人，村里闲汉总爱把咱家院抢。东子一天天大了，没个明白人叫他识字，难道跟我一样一辈子在地里刨食？顾家图我能干，我图他老实本分，能护着咱们一家老小。这买卖，咱们不吃亏。既然你没意见，明天傍晚，村口老槐树底下，你跟顾清寒两人面对面，把家底和归挨剧当面入。麻烦您给他回个话。顾知青，村长把话都跟我透了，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你们家2口人，你和你娘，我家3口人，我娘和我弟。要是搭伙，咱们分成2个锅台做饭肯定不行，并在一起，光过冬的柴火1个月少少得多减2000斤。你有城里每月的补贴，但我家大队工分多，刚好能按人头分口粮，你干不了重活，我不嫌弃。地里的事儿我能顶上，但我也有要求。秋荷同志，只要你不嫌弃我笨，地里的活我跟在你后头慢慢学，家里的事儿都听你安排，至于你弟弟的功课包在我身上。行，冲你顾清寒这句实在话，明天早上8点，咱们还在这棵老槐树底下见，带上户口本去公社领证。昨天那是意外。结婚证、户口本、介绍信，共花费2毛。我来。秋荷，以后家里的重担，咱们一起扛。行啊，不过顾知青，这话光说没用。明天一早去地里刨土豆，你得先学会怎么握锄头。饿了吧？等着，我去做饭。
别跟着忙活了，你过来烧火就行。别拿石麦秸，拿那堆干透的棒子叶，火要硬，烧旺点。行了，退火。大娘，吃饭了。真好吃啊！好吃就多吃点。那个，我有点累了，先睡了啊。秋荷，我在地上打个地铺就行。拉倒吧，地上反潮，你这身子骨睡一宿，明天就得去卫生院抓药，那还得花钱。顾知青，咱俩把话说清楚。你说，我听着。证是领了，但咱们心里都明白，这是为了把日子过下去。我不指望你大富大贵，你也别指望我跟城里姑娘一样知书达理。往后这个家里的考量我来挣，外头的闲言碎语我来挡。但你得答应我2件事儿：第一，教我弟认字儿，不能糊弄；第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坎儿，咱们俩得在一根绳上，不能互相拆墙。至于其他的，你守你的本分，我干我的活。秋荷，你放心，我顾清寒不是忘恩负义的人，以后弟弟的功课我包了。在这个家里，只要有我一口吃的，绝不会让你和娘挨饿。我尊重你，你不点头，我绝不越过这道布帘子半步。行，痛快，吹灯睡觉。明天大队还要分红薯呢。凭啥跟我家分这筐？这筐底下的红薯全是被锄头挖断的，有的都淌白浆了，放不到冬天就得烂。我要这筐，我家大壮可是拿了满工分的。胖婶儿，按人头分，轮到哪筐是哪筐，你别在这胡搅蛮缠。下一户林秋荷家连带着顾知青的一起过秤。190斤红薯，45斤棒子面，齐了，装袋吧。赖三叔，你这称星翘的比天还高，糊弄鬼呢！我家娘仨加上顾知青，按大队今年的收成比例，公分折合口粮，红薯该分210斤，棒子面45斤。你秤盘里那堆红薯不仅斤数少了20斤，而且次品率超过了30%。大队有规定，分粮的次品损耗不能超过1成半。你把别人挑剩下的烂摊子全扣到我们家头上，真当我们家没男人就好欺负是吧？这大家伙分粮，总得有人拿次点的。那也轮不到全塞给我家。顾清寒虽然刚下地，但他配的农药给大队保了2亩玉米。你要是算不明白这笔账，我现在就去公社找人重新核算。行了行了，赖三儿，重新挑好的秤。秋荷说的对，不能欺负人家孤儿寡母的。顾清寒，你逞什么呢？放下我来扛。不用，我说过，这个家的重担我跟你一起扛，这点粮食压不垮我。哎呦，顾家老嫂子，你当这是在城里绣花呢？照你这个磨洋冬的干法，天黑也凑不够2动工的量。咱们大队可是按件计分的，你这不是白占着坡口不干活吗？就是啊，顾家嫂子，咱们乡下人没那么多穷讲究，凳子上垫手绢，那是资本家小姐的做派。胖婶儿，话不能这么说。我母亲虽然动作慢，但挑得干净。你们不能凭空污人清白。哟，高中生来护短了。啥叫无人清白？这大队的工分是按斤数算的，你娘挑那一小把，抵得上我这一麻袋吗？没干活的本事就别来占大队的便宜。谁占大队便宜了？胖婶儿，你这麻袋里10把黄豆得掺着半把碎土磕渣和5、6粒虫子眼。大队留这批黄豆是要做种子的，你把这带着虫眼的豆子混进去，明年春天烂在地里发不出芽，全村人跟着你一起喝西北风。往年不都是这么干的？这批粮种是要送到公社去评优的，
1斤2种能换1斤半的粗粮。我婆婆挑得慢，但她挑出来的这叫特级种。你那一麻袋送到公社连及格线都过不去，还得倒扣大队的信誉分。娘，你别听他们闲扯，你这细致活干得漂亮，大队长要是知道你挑得这么干净，明天指定得给你加半个工分。秋荷，你过来，把这件衣服脱下来，这袖子我给你补补。大娘，不用麻烦，我晚上自己缝2针就行。脱下来。干活糙，穿戴不能糙，城里乡下都一样。以后家里的缝补活你别管了，有我一口气在，总不能让你穿着破烂衣服出去给人笑话。为了开春能吃上口绿叶菜，我打算把后院那块荒地翻一翻，养养体力。顾知青，这锄头底下长金子了。松土的好帮手，长得是胖了点儿，不过你这读书人的眼睛金贵，看不得这些土里的虫子。你去旁边帮我把那堆石头搬开，这翻土的活我来。去一边。哎呦，顾知青，你这读书人手脚轻点儿，别把我这下蛋的功臣给吓出毛病来。不就是2片菜叶子吗？值当这么大呼小叫的？刘嫂，这菜苗是秋荷大清早挑水浇出来的，马上就能长成了，你得把鸡管好。鸡长了腿，身上又没拴绳，我上哪管它去？刘婶儿，你家这龙花鸡眼光毒啊，专挑我这浇了农家肥的壮苗吃。就刚才它刨的那几口营养，过2天高低得给你下个双黄蛋。那是，我家这鸡精贵。不过刘婶儿，咱明算账，他今天踩坏了我13颗小青菜，按长成后的斤两算，少说能炒3大盘，也就是咱们2家挨着，换了别人，这账我得拿到大队长那儿去理理。这样吧，我这就去发面贴葱花煎饼，等会儿你尝尝我这手艺，吃完了明天受累让你家大叔把这段矮墙拿泥巴糊一糊，变高2块砖，不然明天这鸡再飞过来，我可就直接关门烧水炖小鸡蘑菇了。行，明天我就让他爹和泥把墙给你填高。去给刘婶端过去。他家的鸡吃了咱们的菜，你还给他送饼？这叫吃人的嘴软，一张煎饼抵半米高的砖墙，咱们不亏。日子是过出来的，不是炒出来的。刘婶儿，这是秋荷煎的饼，你拿着。多谢秋荷，多谢顾知青了。这个鸡蛋你拿着。顾金清，去后院自留地割把韭菜回来，晚上咱们摊个韭菜糊糊饼，添点油水。哎，马上来。顾大知青，你这是嫌锅底下的柴火不够，打算去地里薅点野草回来当引柴火啊？这不是韭菜，这是留着结籽的野草，长得像麦苗。走，我教你认门道，这可是填饱肚子的基本功。以后要是真揭不开锅了，你至少得知道去野地里挖啥能吃。看根，韭菜根发紫发红，你再摸摸叶子，野草背面有细细的绒毛，摸着拉手。最要紧的是闻味儿，闻到了吗？一股冲鼻子的辛辣味儿。是虫子，那么大一只虫子。行了，虫子死透了，刚好肥地。你这读书人的胆子，连条虫都不如。以后要是遇上大长虫，你还不得吓得直接上房揭瓦？你们看顾家那个知青，地翻得浅不说，草还拔不干净。
秋荷那丫头也是个心大的，找个中看不中用的男人，这哪是嫁男人，分明是给自己往后日子靠拖累，扛粮食干不了重活，干脆就让他踏踏实实吃秋荷软饭得了。胖婶儿，你这话算的不对。上个月西坡玉米地生虫，整片田地虫害泛滥，眼看庄稼就要绝收，是顾清寒翻书查方子，亲手配备土农药，挨龙喷洒救治。是他保住了村里那2亩玉米地，大队年底家家户户都多发800斤苞米。他在地里干不了重活，但他在脑子上给村里挣的，顶得上你们家3个壮劳力。咱们大队可是按劳分配，从来不是单凭一身蛮力瞎算账，乱戳人脊梁骨。下雨了，院子里还摊着刚切好的红薯干，那可是我们家冬天过半的口粮。你不要命了？红薯水洗了还能再晒，人摔坏了得花钱抓药。你就是太笨，抢粮也不知顾着自己，摔那一跤多疼。我没事，你别冻着了。秋荷，过来。先学你的名字：林、麦、穗。林是双木林，2颗或木头并排写；麦是1横加2撇，结构简单。最难的是这个穗字，笔画多，结构繁杂。这字怎么长得跟乱草堆似的？不写了，我这脑子就不是读书的料。今天大队分黄豆130斤7两，分给55户，我心里过一遍就能算出每家分多少。怎么这几个横竖撇捺比挑黄豆还难？认字和算账一样，都有门道。你算黄豆，知道把整百和零头拆开算；写字也一样，咱们把穗字拆开，这是禾木旁，代表庄稼。你天天跟庄稼打交道，对不对？这个我认得，地里谷子麦子都是这个禾字。右边上面是个会字的一小半，你别把它当成字，你就把它当成大队库房里的账本。禾苗进了账本，有了收成，这就是穗。先写左边的禾，再算右边的账。对，就是这样。秋荷同学，你很聪明。哪个天杀的烂下水，连老娘自留地里的白菜都敢偷？那2颗紧实包心大白菜，我起早黑浇了整整1秋分水，长当百单浇水就饱含水灵，那是我特意留着寒冬腊月过年全家包饺子的口粮。小偷小摸撬我菜地，这是横生生搁老娘身上的肉啊！平时看着人模狗样的，背地里专干些偷鸡摸狗的下作事儿。自家地里的菜长得像豆芽菜，就眼红别人的啊？吃，我让你吃，吃下去也不怕肠穿肚烂。你个老东西，满嘴喷什么大粉？谁稀罕你家那2颗康心破白菜？自家菜地看护不严，丢了菜，不分青红皂白乱咬人，跑村口来撒什么野疯？我看就是你平日里抢粮耍横，嚼人舌根，缺德事儿干太多，老天爷刻意罚你丢菜，纯属活该。我撕了你这张搬弄是非的烂嘴！婶子、嫂子，都撒手。秋荷，你别拦我，今天我非撕了他不可。婶子，大冷天的站在这风口里骂街，白白灌一肚子冷风，伤嗓子还上身，不值当。这颗白菜是我从自家地里砍的，补你丢的那2颗。昨天大风把我家窗户纸吹破了，你家大壮二话不说，帮着我弟重新糊了一遍。这2个土豆算是给大壮的谢礼。秋荷，这怎么好意思？我丢菜又不是你偷的。行了，婶子，远亲不如近邻，真为了1、2口吃的伤了和气，以后大队派活还得低头不见抬头见呢。李嫂子，你也消消气儿，赶紧回屋做饭吧。你家锅底的火还烧着呢，别糊了。李嫂子，快去西坡菜市场！你家大宽砸着腿了，流了好多血，人眼看就不行了。你嫂子，胖婶儿，
我家大宽要是没命了，留下我们孤儿寡母可咋活呀？哭啥丧？人还没死呢，你先软了，谁去当家？天塌不下来。王老头，你还愣着干啥？赶紧去牛棚套骡车。老刘，你腿脚最快，朝后山近道直奔公社卫生院，火速请外科大夫过来。秋禾，你帮着把你嫂子扶上牛车，我这就回家翻钱匣子。大宽看病不能干瞪眼儿。妈，看傻了，这就是乡下，平时吵得能掀了屋顶，真遇上事儿，他们的心肠比谁都热。走吧，去把白菜给胖婶放院里，咱们也去西坡看看能帮上什么忙。别动他，都把手撒开！他腿骨彻底断了，幸亏报给家去吧。你们这蛮力拖拽，抬手硬抬，断裂骨头茬子会接刺破体内大血管，人还没颠簸送到公社卫生院，里里大出血止不住，人直接血尽休克，救不回来了。找2根直溜的木棍来，越硬越好，再拿件旧衣服。一个下地干活拿不稳锄头，肩不能扛手不能提的白面书生知青，五谷不知农活不通，哪里懂什么外伤救人，纯属纸上谈兵，瞎耽误功夫。按他说的做，出了事儿我担着。现在可以抬了，来3个人，喊着拖后背，一个同步使劲，全程平平端起身子，平稳挪运，放上木板车，整条腿一丝一毫都不能弯折，不能晃动。顾志清，今天多亏你这脑子了，不然大宽这条腿怕是真保不住。驾！大伙儿放心，大宽的命保住了。公社坐诊的外科大夫说了，幸亏石头挪开，对接固定的及时，大血管一点没划破，没酿成大出血大祸。但老话讲，伤筋动骨100天，他身子彻底垮了。今年整个冬天，大宽彻底下不了一头，干不了重农活，工分彻底断了。家里还有2个半大的小子要吃饭，这冬天难道要我们一家人去讨饭吗？这个嘴硬心软的婆娘，嘴上句句针尖对麦麻，心里比谁都软和。白日还打得面红耳赤，转头就偷偷给我送口粮。秋禾，这么晚了，你俩咋过来了？村长说，李嫂子家的事儿，大队得拿个章程。咋拿章程？仓里压根没一般，家家就不从上门派粮征，各家农户自己过冬都吃不饱，哪有余力接济旁人啊？不能派粮，派粮伤和气，也伤李嫂子的脸面。真要成了吃白食的，以后她在村里就抬不起头了。我是这么算的，大宽哥躺在床上，李嫂子得分步不离伺候他，地里的农活彻底顾不上，平日里家里挑水、劈柴、喂牲口这些粗活杂活，样样都成难题。但嫂子女红手艺拔尖，在咱们整个村里都是数1数2的好手。咱们搞个换工，村里挑出10户劳力，排个班儿。今天我家帮李嫂子挑2担水，明天胖婶家帮着劈1捆柴，分摊下来，每家1个月也就搭把手半天的事儿，累不着谁。那大伙平白无故给他家干活，不平白干。李嫂子出不了门下地，但手闲不下来。谁家帮了他家力气活，家里的脏衣裳、破鞋底、烂被面就往他家送，让他守在炕头照看大宽哥的时候顺手缝补浆洗。这就叫以手艺换力气，等价相抵，谁也不欠谁，账目明明白白，脸面也干干净净。你这脑子比大队的算盘还灵光，就按你说的办。明天一早大喇叭广播。这字儿写的也太周正好看了，一看就是读书人写的，板板正正，看着就舒心。不用问，指定是顾志清写的，全村就他一手毛笔字拿得出手。秋禾这法子配上这排班表，办得太体面了。这风不对劲，冷得扎骨头，晚上怕是要下大暴雪。妈，喝口热水。妈！别翻了，药前天就吃空了，还没来得及去公社抓。大娘受了重寒，闭了气，拖不到天亮。去隔壁把我家的旧板车拉过来，铺上厚稻草，必须连夜送公社卫生院。
雪下死了，出村的路全封了。不行，推不动。顾家小子，别瞎使劲了，车轴都快脱底了。顾知青，你在菜市场救了大宽的命，秋荷又给大伙算明白了换工的账。咱们这村子穷是穷，但绝没有干看着恩人冻死路上的道理。李嫂子在家照看大宽走不开，让我把大壮叫来了。大壮力气大，在前面给你们铲雪开路。大家伙听着，壮丽丽轮班在前面铲雪，剩下的在后面推车，就是用手扒。今天晚上也得给顾家老嫂子扒出一条活路来。走！是，走！1、2、起！行了，顾知青，腰杆子挺直喽。咱们一个村的人不说两家话，等老道身子骨好点了，你们小两口还得回村带着大伙过冬呢。你这是干什么？算账还人情。那天晚上，大队长带头，加上胖婶家的大壮、王老头、赖三儿，一共15个壮劳力给咱们推车铲雪。这笔账不能就这么欠着。大队长说了，乡里乡亲的不用见外。他客气是他的事儿，咱们不懂规矩是咱们的事儿。大半夜的，零下10几度，人家从热炕头上爬起来给咱们拼命，哪怕人家不要，咱们也得认这份情。红薯干分给那天出力的汉子，全当舔舔嘴。这2个鸡蛋，我给李嫂子送去。大宽哥断了腿，大壮连夜出门推车，李嫂子在家守着病人，一整夜肯定没少担惊受怕。你拿这玩意儿来干啥？我家又不是穷的揭不开锅，缺你这2口吃的。婶子，知道你不缺，但这跟缺不缺没关系。大壮那天半夜出了一身透汗，冻得浑身发抖，这是给他垫肚子的，没别的意思，就是顾家实打实成了这份救命恩情。行了，请我认了，这馒头拿回去，给顾家老嫂子就着咸菜吃，养养身子。快走快走，别杵在这儿耽误我纳水底干活。秋荷，你家老嫂子刚出院，体虚亏气，这鸡蛋是顶金贵的金贵吃食，你得留着给她补身子，我们万万不能收。大宽哥伤了骨头，更得补。那天夜里要不是大宽哥出了事儿，大伙儿也不会全聚在一起。大壮连夜冒雪推车，家里伤病老小全靠你一个人死撑。嫂子，咱们2家院墙挨着，往后日子长着呢，不用分得这么清。都送出去了？送出去了，账平了。今年这个冬，咱们顾家算是真正在这村里扎住根了。扎住根了。走，进屋，我贴了饼子。这是林秋荷与顾清寒领证成婚、抱团搭伙安家之后共度的第1个新年，也是顾家母子流落下乡、扎根山村后第1个安稳踏实的除夕。顾知青，你这刀工，去供销社卖肉，人家都嫌你切的不平稳。切的粗有粗的好处，嚼起来有劲道，这叫保留食材的原汁原味。行行行，你说的都对。就这点油水了，全放进去。今晚咱们吃顿好的。面行好了，先别急着下锅。你还有这手艺？小时候在城里看街边的老手艺人捡过，自己瞎琢磨的。辛苦1年了，快吃。打开看看。我手粗，干不了城里姑娘那种细活，这针脚粗，但挡风绝对没体。
你天天教林东认字，又伏案给老家写信，总爱坐在窗边风口里头。以后带上这个，别再把脖子缩得像个鹌鹑一样。合适。秋荷，当初大队核算工分，夜里分炕立规矩的时候，你说过，咱们俩得在一根绳上，不能互相拆台。我说过，这大半年，你护着我，护着我妈，你用一笔笔明白账，把这个漏风的家给撑了起来。我干农活不如你，但我说过，只要有我一口吃的，绝不会让你挨饿。这块帘子不用再挂了。以前咱们是搭伙过日子，算的是生存的账，以后咱们是两口子，家里的账一起算，外头的风雨一起挡。行，天冷，上炕。明天大年初一，咱们还得去给大队长和村长拜年呢。中敲的这么急，出大事了！造孽呀！老天爷这不给活路！去公社问了，农资站的敌敌畏早卖空了，就算有，咱们大队的账上也拿不出买农药的钱，这可咋办？找到了，书上说没有化学农药的时候，可以用石灰、硫磺再加上烟叶梗熬制土农药，这东西能杀粘虫。这配方不对路，书上说的烟叶梗和硫磺，咱们这穷山坳村子根本弄不到大批量的标源，供销社硫磺仅叫限购，烟叶梗更是全村都攒不出一片苞米地。等你翻山越岭托人求人把这些稀罕物料凑齐，地里越冬苞米早被粘虫啃成光杆子，今年全村口粮彻底绝收了。这上面说，主要是要碱性大，外加能呛死虫子的毒性，对吧？对，那就好办了。烟叶梗没有，后山有的是毒性大的苦参草和辣梨子，牛羊都不敢碰。石灰没有，咱们灶底下的陈年草木灰多的是，那玩意儿烧水洗头都能去油，碱性大得很。再加上几斤咱们自留地里种的干红辣椒，我看比这书上的药还管用。行，就按你说的配。大队长，不用硫磺，不用烟叶梗，咱们就地取材，后山苦仙草，田间辣栗子，各家灶堂陈年草木灰，自留地干辣椒，熬煮煎草敲水，专灭玉米粘虫。今天熬药，今晚喷敷，赶在虫子啃光庄稼前压住灾情。现如今啥法子都没有，就信你这土办法，死马当活马医，出了问题我担着。全村青壮年妇女家里半大孩童全部集合，兵分两路，一队人拿镰刀竹筐，立刻奔赴后山荒坡，全员采摘拔取苦参草、辣五子，越多越好。二队逐户敲门，挨家收取灶底陈年干草与木灰，分毫不要浪费。草木灰10斤，辣椒水3瓢，苦参草全部切碎下锅。大火烧开后转文火，精准焖煮半个钟头，分毫不能差火候。顾志清，这次多亏你和秋荷了，救了我们全村人的命。社员同志们，中央发广播了，国家恢复高考啦！不论出身，无论结没结婚，只要初高中业或者有同等学历的，全都能报名考大学。顾清寒，发啥愣？你想考就去考，家里的活我顶着。就算一天下地挣14个工分，我也供你把这几个月的书看完。秋荷，不是我考，是我们一起考。别闹了，我跟着你认了不到2年的字，翻翻小人书给大队记公分还行。那考卷上的题认识我，我都不认识他。你去考那是博前程，我去考那是浪费报名费。那2毛钱报名费我出得起。秋荷，你脑子活，算账比大队会计都快。国家现在百废待兴，缺的就是懂算计、能管账的人。语文和政治我从头教你死记硬背，数学你绝对没问题。秋荷，你算算这笔账，考出去了，咱们就是国家户口，以后有按月发的粮票、铁饭碗，这是一本万利的买卖，你真舍得放过去？行，
不就是几张卷子吗？咱考，白天我下地挣工分，抽空背书，晚上收工回家，你踏踏实实给我讲题。大队长，我们2人的高考报名表填好了，麻烦您审核签字，开具大队政审身份介绍信。手续全都办妥了，证明政审材料一张不差，你们踏实备考就行。村里农活，家里琐事，大队多帮衬。祝你们俩双双考上大学，走出大山。多谢大队长，多谢村里帮扶。娘，你干啥？这猪圈又脏又臭，地上结了霜，冰滑的要命。你身子刚好透虚，摔一跤是要出人命的，赶紧回屋取暖去。给我撒手！妈，秋夏，你们别争了，复习功课不差这意识不了。猪圈这种粗重脏活，怎么能让你带病来考？你咋起来了？外面霜这么大，您身子刚好，哪能干这个重活？今天起，这灶台、猪圈、扫院子的活我全包了。你们俩现在的任务，就是把屁股钉在那个板凳上，把书本给我啃透。谁要是敢来蘸一下这扫帚，沾一下这锅台，就是嫌我这个老太婆没用，想把我逼走。政治大题不要死记整段文字，抓牢核心主旨。阅卷采点给分，咱们精简语句，背起来更快，不耗精力。叔，婶子，这大半夜的冷风霜重，你们怎么一块过来了？家里村里出啥事儿了？没出事儿。叔，你这是干啥？别推！哎，别推！顾知青，秋荷，咱们乡下人没文化，不懂大学的门朝哪儿开，但大伙心里有本明白账。考试要去县城，还得住招待所；去公社还得交路费。你们家这大半年，为了给老嫂子看病，家底儿早抛空了。这钱是大伙凑的，不多，一共38块5毛钱。咱不能眼睁睁看着自己村里的读书人因为几块钱的盘缠被拦在考场门外。拿着，这村里好不容易飞出2个金凤凰，等你们考上了，咱们这穷乡僻壤出去说理，腰杆子也硬。是啊。叔婶子，这钱我秋荷收了，这笔账我记在心口上，不管这次考不考得上，这钱我一定还。等我们出息了，顾家这口锅永远给村里的乡亲留一口热饭。趁热贴在心口上，捂着，到了考场外头吃一口，趁热吃，饱腹暖心，踏踏实实答题，别慌，别累着。别怕，政治大题，只要你把平时背的那些文件精神往上套，字写清楚，老师肯定给分。数学是你的强项，遇到不会的先跳过。我晓得，算盘珠子在我脑子里呢，乱不了。顾清寒临秋门特大喜报，拿挂号信，京城来的喜报。考上了，咱村飞出金凤凰了。秋荷，省城财贸中捐，你考上了，包分配，带城市户口。好闺女，婶子没看错你，你比村里那些汉子强出100倍，真好啊！老嫂子，苦日子熬到头了，2个孩子都出息了。妈，你怎么来了？家里后一回那头猪，我昨天托大队干部提早按收购价收走了。娘，之前你哪儿来的？你们2个头一回远赴省城，城里无亲无故，路途远，花销多，手里没现钱防身，出门在外寸步难行，娘放不下心。娘，大半年前，全村人都看不起我，是您顶着压力把秋荷交到了我手里。您当初信我，我记一辈子。以后
我绝不让秋荷在城里受半点委屈。您和东子在村里安心过日子，等我们在省城安顿稳妥了，每个月按时往家里寄钱寄物资，家里所有难处，我们一力承担。好孩子，娘当初没看错人，大伙儿都说我傻，把闺女往火坑里推。现在看看，我闺女和女婿是这10里8岁最有出息的，你们好好的，娘这辈子就值了。姐，你们去了城里，以后过年还回来不？回，怎么不回？东子，你在家听娘的话，多帮娘干活，踏踏实实把初中念完，等姐和姐夫在省城落稳了脚跟，就把你的户口转过去，让你去城里读高中。你这脑瓜子随姐，聪明灵光，不能困在这山村里土里刨一辈子屎，听见没？听见了，我肯定好好学，考第1，去省城找你们。行了，东西送到了，你们早点睡，明天还得赶路。明天早上娘就不来村口送了，看不得那闹腾的场面，你们自己硬气点儿，往前走，别惦记家里。嫂子，屋后那份自留地的韭菜我昨天刚浇过水，过2天就能割了。这房子别空着，大宽哥腿不方便，你们一家搬过来住，宽敞点儿。屋顶漏雨的地方，清寒入冬前补过，能撑个2、3年。放心，嫂子天天来给你扫院子，这屋绝不长荒草。婶子，这啥？别打开，昨天夜里全村的媳妇凑的地头，连夜给你俩缝了一床百家被。去了省城，那里不比咱们这儿有热火炕，晚上冷了就把这被子盖上，盖着百家布，邪气不敢侵，村里大伙的福气全给你们带上了。叔，这是当初大队垫付药费，乡亲凑钱的38块5欠条，您怎么把这个退回来了？别掏，这是村里给大学生出的盘缠。你顾清寒在这儿配合农药，保住了大伙儿交的一村人的命。你秋荷用算盘对账，云分口粮，帮大伙儿熬过最难的寒冬荒月。这钱不是欠条勾销，是全村人供你们读书的束修。你今天要是掏出来，就是打咱们全村老老少少所有人的脸。顾知青，秋荷去了大城市，好好念书，好好干。要是外头的人欺负你们，要是城里的日子不好过，就回来。这村里永远有你们的一口热饭。走吧，大学生，该赶路了。王大爷，这路怎么这么平？昨晚半夜，大队长带着村里30多个壮汉，打着火把干了一宿。大队长说了，读书人的脑子金贵，装的全是国家的大事儿。咱们村这破路，平时颠咱们这些泥腿子就算了，今天绝对不能把大学生的脑子给颠坏喽。秋荷，去了省城，一切都得从头开始。人生地不熟的，刚开始的日子，可能还得让你跟着我再吃一段苦。怕啥？最冷的白毛风咱们都挺过来了，最难的坎儿也迈过去了。咱们带着娘，带着乡亲们的福气，只要咱们一家人的心还死死拴在一块儿，走到哪儿哪儿就是热气腾腾的家。以后的日子只有甜没有苦。好，只有甜。